欢迎收听这次的深入分析。今天我们要来破解一个越来越让人不安的医学谜团，就是大肠直肠癌。这个我们一直以为是祖父母辈才会得的病，对，这是传统的印象。但为什么现在正以前所未见的速度开始侵袭年轻世代啊？这确实是目前公共卫生领域最关注的议题之一。你提供的资料很关键，有2份刚出炉的重量级研究，一篇是美国国家癌症研究所期刊，另一篇则是欧洲人类遗传学期刊。是的，这2份都非常重要。我们的任务就是要从这些数据和基因线索中厘清这个趋势到底有多 alarming， 然后跟着科学家的脚步一起深入挖掘背后的原因，看看这究竟是我们生活环境的诅咒，还是写在基因里的宿命。好的，这件案子看来线索复杂，我们来抽丝剥茧吧。好，综合你给的资料，我们手上等于有2条主要的调查路线。第一条是流行病学的数据证据，其实非常确凿，指出这不是随机的坏运气，而是一个清晰的世代效应。世代效应，对，简单说，你越晚出生，年轻时得大肠癌的风险就越高。哇！第2条路线则是深入虎穴指导基因层面。科学家们现在不再用老方法大海捞针，而是用一种叫多体学的整合分析。多体学？对，把一个人的基因体、肿瘤突变，甚至是基因的活跃状态，全部放在一起看，试图揪出那些过去被忽略的罕见的遗传内应。所以目标已经不是找到单一凶手了。没错，而是要画出一整张复杂的犯罪网络。好，那我们就先从第一条线索世代效应开始。这个词听起来就比单纯说发病率上升更让人毛骨悚然了。这到底意味着什么？它是在说风险是跟我们的出生年份绑在一起的吗？完全正确，你的出生年份就像一个看不见的风险标签。根据美国国家癌症研究所期刊那篇大规模的跨国研究，他们分析了澳洲、加拿大、英国和美国几10年的数据，然后发现了一个非常惊人的转折点。大概从1960年代出生的那个世代开始，50岁以下早发性大肠癌的发病率就开始一路向上爬，从来没停过。从1960年后出生的人就开始了。对，然后这里有一个数字，你听了可能会需要坐稳一点。好，跟1960年出生的那一代人相比，1990年代出生的年轻人罹患早发性大肠癌的风险，在美国和加拿大高出4倍。等一下，4倍，这已经很夸张了。是的，但还没完哦。还有，在英国，这个数字甚至可能高达8倍。8倍。这听起来已经不像是同一种疾病的演变了，这根本像是一种新的流行病。你的形容很贴切，在医学史上确实很少看到哪种癌症的发病率出现过这么急剧的世代增长。那这个增长速度到底有多快？也非常快，在最近的10年，也就是2008到2017年，这4个国家平均每年增长 3.7%。但如果我们把镜头拉得更近，只看20到39岁这个最年轻的群体，年增长率直接飙升到 7.0%。7%？这代表什么？这代表如果这个趋势不变，这个年龄层的大肠癌发病率大概每20年就会翻1倍。每20年就翻倍？对，我们正在目睹一个指数级的增长曲线，而且是从20几岁就开始，这太可怕了。一般我们都认为癌症是细胞经过几十年慢慢累积突变的结果。没错。20几岁的人生才刚开始，这是不是暗示致癌的那个开关在非常非常早的时候就被打开了？你的直觉完全正确，这强烈暗示那个关键的致癌因素可能在我们的童年或青少年期就已经埋下种子了。童年或青少年？对，所以研究人员推测这可能是一种新的过去不存在的致癌物质或生活方式。你想想看，过去半个世纪我们的生活发生了多大的变化？变化太大了啦。我马上想到就是饮食，我们这一代是第一代从小就接触大量超加工食品、含糖饮料长大的，这是一个重点。还有抗生素的普遍使用，我们小时候生病可能很常吃，这会不会改变了我们肠道里的环境啊？怀疑的嫌疑犯
超加工食品、红肉摄取增加、久坐不动的生活方式、肥胖率上升。还有你提到的抗生素使用对肠道微生物菌群的长期影响，这些因素在1960年后出生的世代中都变得越来越普遍。但这里就有个矛盾点了。如果元凶是来自我们共同的现代环境，像是无所不在的加工食品，那它应该是无差别攻击才对啊。为什么有些人中招，有些人没事？这是不是代表环境可能只是火种，而我们每个人的基因才是那堆容不容易被点燃的木材？这个比喻非常好，也完美的把我们带到了第二条调查路线——基因。你说的没错，这正是为什么科学家们，特别是在你提供的第二份欧洲人类遗传学期刊的研究中，要回头深究我们的 DNA。但我以为大肠癌的遗传研究已经很多了，像是那些知名的家族性癌症基因。是的，但这就是谜团所在。整体来看，大肠癌的遗传性，也就是可以归因于基因的比例，估计高达35%。35%这比例不低耶。不低，但问题是，我们目前已知的那些强烈的遗传性癌症基因，比如07综合症相关的基因，只能解释所有病例中的一小部分，大概5%左右。才5%。对，这意味着还有很大一部分的遗传风险，我们称之为缺失的遗传性，是个巨大的黑盒子。35%听起来很高，但反过来说，是不是也代表将近2/3的风险跟遗传无关？我们会不会太执着于在基因里找答案，反而忽略了那些更明显的环境因素？这是个很好的质疑，但对于早发性癌症来说，基因的角色可能比想象中更重要。怎么说？你想，一个65岁的患者，他有几十年的时间让环境因素和随机突变累积，但一个35岁的患者，他的致癌过程显然被加速了。这时我们就会高度怀疑，他的基因里是不是天生就带有一些弱点，让他在面对相同的环境风险时更容易出问题。原来如此，这就是为什么那一份研究要用上最先进的武器，就是你提到的多体学整合和 All versus One 方法。听起来很像基因侦探的 CSI 见证技术，哈哈，可以这么说。他们具体是怎么做的？我们可以把它想成是为每一位患者建立一个极度个人化的犯罪现场档案。传统的方法可能只会检查嫌疑犯的 DNA， 也就是患者从父母那里遗传来的胚系 DNA。但多体学更进一步，它同时分析3样东西。3样。第一是遗传的蓝图，也就是胚系 DNA， 看有没有天生的弱点。第二是犯罪现场留下的改造证据，也就是肿瘤本身的基因突变。了解。第三也是最关键的，是看整个工厂的运作状态，也就是肿瘤组织里哪些基因被异常地打开或关闭，就是看它的 RNA。哇，所以不只是看蓝图有没有瑕疵，还有看工厂是不是真的因为这个瑕疵而生产出了一堆不好产品。没错。那 All versus One 又是什么？ All versus One 就是一种聪明的比对方法。他们把单一患者的肿瘤工厂数据拿去跟一个庞大的由数百个健康组织样本组成的资料库进行比对。像是指纹比对。对，就像是拿一个嫌疑犯的指纹去跟全活资料库比对一样。这种做法能让那些非常罕见，在一般人群中几乎看不到的异常讯号立刻浮现出来，所以才能揪出那些不仅遗传密码有问题，而且在肿瘤里也确实行为不轨的高度嫌疑基因。正是如此。那这种地毯式的个人化侦查有找到新的嫌疑犯吗？有的，而且结果非常有趣。他们在这一项初步研究中就成功揪出了5个全新的候选基因。他们分别是 ADCY4、NOXO1、CHR2、RHK、PAF10 和 EEFK。好，这串名字我可能明天就忘了，但重要的是，这些新的嫌疑犯有什么共同特征吗？他们是属于同一个犯罪集团的吗？这就是最有趣的地方，他们不是。他们的功能五花八门，各管一摊。这就像警方破获了一个犯罪网络，发现里面的成员专长各不同。比如
ADCY4 这个基因主要负责调节细胞的能量代谢，像是管金流的，而 CHR2 和 RHKPA10 则跟维持细胞的结构和移动有关，像是负责盖安全屋和规划逃跑路线的。哇哦，这告诉我们一个非常重要的讯息：通往早发性大肠癌的路不止一条高速公路，而是有很多条错综复杂的乡间小路。所以说，不只是找到了新的嫌疑基因，我们还发现这些基因的泛滥手法好像不太一样。这是不是代表我们过去对早发性大肠癌的理解太单一了？没错，它其实可能是一个犯罪集团的总称，而不是单一罪犯的代号。你完全抓到重点了，这就完美的衔接到你提供的资料中提到的共识分子亚型，也就是 CMS 这个概念。CMS 对，这正是目前癌症研究的核心观念。同一种癌症在分子层面上其实是好几种不同的疾病。CMS 系统就是根据基因表现的特征，把大肠癌这个犯罪集团分成了4个主要的派系，每个派系都有自己独特的作案风格。 4个派系，这很有意思。它们分别是哪些？第一种是 CMS1， 我们可以称它为免疫派。它的特征是肿瘤内部有大量的免疫细胞浸润，整个免疫系统被高度活化，现场非常混乱，像是一场街头火拼。了解。第二种是 CMS2， 标准派。这个派系的作案手法最经典，它启动了2条最关键的癌症讯号通路，WNT 和 MYC， 就像是照着教科书来一样。第三种是 CMS3， 代谢派。这个派系专门攻击城市的基础设施，也就是细胞的代谢系统，造成整个系统失调。最后是 CMS4， 间质派。这个派系最擅长渗透和扩张，他们会改造周围的环境，建造新的血管，为转移和扩散铺路，是最凶猛的一群。这听起来就像是把同一个诊断分成了4种截然不同的个性。那最关键的问题来了，前面用多体学找到的那5个新嫌疑犯，跟这4个派系有关联吗？这就是整个研究最精彩的啊哈时刻。他们发现了明确的关联，这让证据链变得完整。举个例子，他们在一位 CMS3 代谢派的患者身上发现了我们前面提到的 ADCY4 基因的遗传变异。ADCY4 还记得吗？ ADCY4 本身的功能就是调节细胞代谢。你看，这就对上了。哇，所以不只是在犯罪现场找到嫌疑犯，还是找到一个专精于代谢破坏的嫌疑犯，出现在一个以代谢失调为特征的犯罪现场，这证据力就大大提高了。完全正确。再举一个例子，在 CMS4 间质派的患者身上，他们找到了 ARHGAP10 和 CDHR2 这2个基因的变异。而这2个基因正好都跟调节细胞的结构和移动有关，这完美符合了 CMS4 派系擅长渗透和转移的特性。哇，这些发现让这些新的候选基因不再只是统计数字上的相关性，而是有了非常合理的生物学故事。他们在正确的时间出现在了正确的地点，使用了正确的犯案工具。正是这个意思。好的，我们今天这场深入的案情分析，似乎让整个谜团的轮廓清晰了不少。首先，我们确认了犯罪趋势的严重性，早发性大肠癌正以惊人的速度在1960年后出生的世代中蔓延，这是一个整个世代都需要面对的健康警讯。没错。其次，我们发现破案的线索是双轨并行的。一方面，我们现在的生活环境、饮食习惯很可能就是那个不断煽风点火的外部因素。但另一方面，新的基因侦查技术正在帮助我们找到那些潜在我们 DNA 里过去被忽略的罕见内因。对，内外夹击。最重要的是，我们了解到早发性大肠癌并非铁板一块，它在分子层面上至少有4种不同的派系，有着不同的作案手法。这也解释了为什么过去想找到单一病因会如此困难，因为我们面对的根本不是一个凶手，而是一个组织严密的犯罪集团。总结得非常好。最后，我想留给你一个思考点，这个思考点或许能将我们今天讨论的所有线索，从宏观的环境到微观的基因，
全部串联起来。好，我们在第一部分提到了新的风险因子，其中一个被热烈研究的假说，就是我们肠道微生物菌群的根本性改变。肠道菌，对，特别是某些会产生基因毒素，也就是 genotoxins 的细菌，它们可以直接损伤肠道细胞的 DNA。哇，那么，真正值得我们深思的问题是，我们不断变化的现代生活方式，高糖高脂的饮食，频繁的抗生素使用，日益增加的心理压力，是否正在我们生命早期就系统性地改变了我们肠道内部的微生态环境，培养出了一个更致癌的菌群？而这个被改变的内部环境，又是如何与我们每一个人身上那些微小的，在祖父母辈可能完全无害的遗传易感性，发生了致命的交互作用，最终共同催生了这个我们正在目睹的令人不安的年轻癌症浪潮？这真的是一个这可能不只是一个医学问题，更是一个关于我们现代文明如何与自身生物学脱节的深刻提问。